本来在危机时，美国、欧洲和日本三大经济体都不会袖手旁观，以免让中国的危机拖垮自己国家的经济。但如今这三个国家都处在自身难保的危机当中，恐怕在中国经济硬着陆时，谁也爱莫能助。如果说三股潮流、三个泡沫是中共作茧自缚，那在中共发生经济危机的前夕，先让所有外援全部折翼，恐怕是上苍的布局了。新唐人记者常春、吴伟、王明宇采访报道。